点点，至少这是最低标准。OK， 这是最低标准，最低标准。OK， 接下来一样，变速器这整颗 ，OK， 一样没油，尽量所有关节处、弹簧或者是任何地方，整颗都一样，没关系，它不会有不行沾到的地方。整颗变速器包含中变，中变的话特别注意，它有一个长方形的金属块，它的内侧会跟电脑碰到那里。OK， 用抹布想尽办法插到里面。OK 吗？然后一样前方。OK， 整颗变速器 ，OK 一样去插它，但不要太用力哦。OK， 不要太用力去让它变形。OK， 一样可以稍微抓着插，然后缝隙插，然后变档。变档它的形状是会不一样，它有的时候就会把一些隐藏在里面的地方露出来。OK， 所以转一下变档位，不同的档位。像以这颗变速器来说，我会把它变到哪里比较好插？你有没有发现它露出来？是不是比较好插 ？OK， 这时候你可以插过内侧。OK， 然后变一下档位，有没有？形状都变了，有些地方露出来了，就把它灰尘擦掉。OK 吗？没油你不要一直粘，它会整个很油。等一下你要把它擦干净，是不是更累 ？OK， 你看起来没有油，但其实它都是在里面，就一直擦、一直出、一直撸，它都是有效果。不是把它当水那样直接泼上去，然后再把它擦干净，到时候你就擦得很累。OK 吗？没问题。OK， 接下来把变速器 OK 插完。OK， 刚刚你的大盘确定链条 OK 到这个程度 OK， 这是最低标准。OK， 我家我那一台脚踏车，我昨天花了1个小时整理。OK， 摸上去黑色都没有。OK， 好来，有没有你？离开 ，Go。